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街谷张同明。新歌《Love Night》，奇幻世界呢是我个人的第一首中文单曲。首先，这是我第一次就自己一个人拍 MV， 然后就是没有其他的成员帮我，我就是一个人就一直拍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拍的过程中是挺有趣的。四方形像一个框框里面，然后它是那种各种灯效，真的是超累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一首歌就是跳下来就是那种哇，就直接躺在地上的感觉。说呢，就是说一个人真的是需要更加的努力。就是希望我的粉丝们，我的 VAB 的粉丝们，能够就是支持我的新歌，因为这是我的第一次，希望大家一定要支持，谢谢，爱你们。